请问听得到吗？哎，可以，好，好，上次老师说就是要用那个 recenter， 然后就去看一下小马老师的，然后就有弄出来了，然后对，然后现在就是都会维持在中间，然后那个因为有那个弹性网路，所以也不太会变形了，然后我就也把、那个、因为有在动，好，对，然后我也把那个原始猪，然后还有 Omicron 的也一起用同一个方法去弄，然后也现在的都可以维持顺顺的跑这样子。对，欸、啊，水都没有问题了吗？对，水看起来是都蛮正常的。OK， 所以算这个我们的 case， 马丁尼三是成功了。对，目前用这些方法。OK， 那现在 run 到多久了？嗯，都差不多50 nanosecond 左右。它 binding energy 有，或是 RNSD 有平衡的吗？我 binding energy 的那个 lamps 昨天才弄好，所以还没那个拿进去算，所以我等下可能再算一下这样子。欸、对，那、啊、所以现在永存你的策略是用 lamps 从头读档案，一个一个读，还是用 Perl 来操控？是用 lamps 来读那个 CSG 档的它的那个轨迹。他的那个坐标档，然后来算、欸，就是用 rounding 来算他的当下的那个的 binding energy 这样子。对，现在已经改成读 CFG 档了，然后是改成上次老师说用每 0.2 nanosecond 到一个那个 CFG 档这样子。Okay. 然后目前是总共跑500 nanosecond、欸。那你这样不是要另外操控一个 index？ index。是指 index 来改档名啊，不然你的 lamps 怎么读进来？我是用，因为我 dump 出来的档案是有，就是本来就是有连续的，所以我就是用回圈来读，就是一直加一这样子，就是我本来是设500啊，因为但是就是在还要再改这样子，然后。改档名的话，我之前是有找到一个有人在网络上放了一个那个 Excel， 它可以直接改档的这样，所以我就用它的那个 OK， 那所以你的 CFG dump 出来的 time step 都设成零，是不是？我原本是设1000啊，我没有用那个 reset time step， 对，所以现在是目前都是加每一步是。加1000这样子，还是把它改成那个黑云的那个它的 CFG 的 time step 都不一样，那读进来不是要指定特定的那个对应到的 time step 值吗？哦，永存怎么可以批次就把它读进来？我因为我测试的时候是用一个比较小的档案来做，所以我是有重跑一次，我都是设零，所以是可以读进来的。所以我在想，这个应该还是也可以用那个回圈的方式，就是一直用加的上去的，应该也是可以，因为他们 TypeStep 也是。他们的那个间隔也是固定的，所以应该是 OK， 都还没试就是，我等下可能要试一下。你觉得永存是读 XYZ 的档案而已，是不是？对，就是 CFG 档里面的 XYZ 这样子。然后XUYUZU 的话就是再加上去，应该是可以。OK， 好 ，XYZ， 所以。不就是直接把 time step 写成零就可以读进来了？对，只要全部设零，就不用再另外做别的那个改变这样子，然后就直接读对，他这边只要设 x y z 就。那第二十一行，你现在操作了很多档案了吗？因为我这是有档案吗？
我这测试用的，我只有就用四个这样子，只是它都可以读进去。啊，第二个档案的 time step 是多少？我这边都是设零，对，就是没有设零哦。但是你的那个，你从 LAMS 里面 dump 出来真正的档案，应该第二行 time step 会随着你的档案而不一样吧？对，会好像是2000吗？对，应该是就是在这边，这边就是刚好是 time step。嗯，我在想应该可以用回圈的方式，就是刚好每一圈加2000加2000这样子。因为它这里是也可以的，这一项在读那个 time step。所以我在想说，如果用回圈的方式，让它也是一直加2000，就不用再重新跑那个。再重新跑那个 time step 的那个，阿永成，你有办法操控？那你既然这个 case 成功了，那你就把你实际已经 dump 出来的操作一下。好 ，OK， 对，我就是插在那个 time step 的地方，就是要把它改一下。应该蛮容易，我等下就应该就可以弄了。对，永成，你知道我们在讲什么哦？第21行。我老师说 time step 的部分，对不对？对，那边零、就是。是我知道，知道。LAMS 里面吼有变数的地方，我们以前试过，大概大部分都可以用一个变数来代替啊。啊，这个 time step 我不晓得可不可以用一个变数来代替啊？好，可以吗？我等下试试看，可以吗？做完在 dump 的时候，把如果是要我自己本身是用回圈操作一整个，不在每一次的。在大和大和之前，就是有些人做一次一次的 action， 这样子。所以他刚好每次大和都是。到这里。好。是。只是这样是不是需要？如果要这样的话，是需要，就是再重跑一次，这样子。不用重跑啊，只是现在只是档案的操控而已啊。档案操控其实是一个训练诶。因为会写这种 LAMS 的脚本不一定会档案操控，档案操控的优势就是说你可以批次处理非常大量的东西。我以前是学生时代的时候只会写程式，这档案或是程序的操控根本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我们写的用 Perl 来操控，比如说 Fortran 啊，或是 LAMS 啊？好像都我还没用过啊。The time step。好，永成，那你知道怎么操控了哦？我 OK， 我大概知道可以要怎么用。对，你现在最关键的就是第21行那个 time step。你现在是每一个 case 都是设零，正好可以读进来。那如果两个没有办法对应的话，它是会有 error 不让你执行的哦。对，我之前设不一样的时候就没办法读。对，既然现在已经成功了，那你就把现有的档案的 binding energy INSD INSF 都算一下吧。好 ，OK， 了解。大概是这样子，来报一下 paper。然后今天这篇 paper 也是在做 Omicron 跟原始株的那个与 ACE2 结合能，就是 binding affinity 的计算，然后来判断说 Omicron 是为什么有比较强。我们现在 Omicron 就有变种，是不是？是 B4 跟 B5 吗？对。就是从 Omicron 又再分子出来的啊，他也称作 Omicron 吗？对，他们也是称作 Omicron， 然后但是后面会加一个缀词叫做 BA4 BA5 这样子。对，然后好像是说这些都会重复感染，就是
都不会有，得过其中一个都不也不会有那个抗体这样子，就是互相补。李泰永哲，我们现在算出来的，你有印象的 binding energy 会跟你现在图上面秀的那个数值差不多吗？我当初算到是好像是应该是两三百千卡摩尔这样子，然后但如果以比例来看的话是差不多，就是原子珠跟 Omicron 的那个 binding energy。就是、跟他们现在算出来的不太一样，他们是负十八、负二十九。对，我对对，我当初算好像是负 ，Omicron 是负两百多，然后原子珠的话应该是负一百多的样子，记得。他们现在算的 binding energy 是跟我们算的是一样的吗？他们是用那个 MMPBSA 来算的，就不太确定他们是其中是。他们算的 binding energy 的东。的对象跟我们算的是一样的吗？对，就是那个，不太一样，他们是就是结合点位而已，他们不是整串的那个 S protein， 他们就是纯粹那个结合点位，就是 RBD 的部分，就是比较小。但是我们现在算的 binding energy 也是这个部位嘛？对，主要还是看这个部位，对对对，就是他们结合的地方。他们是整个他们跟我们算出来差了十倍，是不是？对。那其他的文献也是相同的，这个 RBD 的部分，它 binding energy 算出来，就是每一篇都差异还蛮，差异蛮大的，对对对对对，就是各种都有，也有看过我有到浅的还是怎么样的，就是都有看过，对。好，然后他们今天这篇就是他们系统是用 Chunk Gui 来做出来的，然后是用 Amber 跟着 Glycan 来解释 protein 跟那个聚糖，然后他们是加入这个 Four Point 的 OPC 的水模型，然后是用也是用 Amber， 然后还有这个 OPC 的 Water Model 的那个 Force Field， 然后他们是用 GrowMax 来做模拟，然后是先做 NVT 再做 NVT， 然后他们最后用这个MMPBSA 的方法来跑200 nanosecond 来计算它的那个 binding energy。对，然后他们计算出来的那个 Omicron 对那个 ACE2 的结合能是负30，然后wild type 就是原始株的大概是负18左右。然后他们这边是有说，另外有一篇这个五的那个研究，他们的系统跟他们是完全一模一样的，然后但是他们计算出来的 binding energy 那个原始株跟 Omicron 其实是差不多的，但他们有提到说是因为他们加的是 TIP2P 的水，就是跟他们的 Four Point OPC Water Model 不太一样，所以他们说他们有考虑到这个五他们没有考虑的那个的聚糖的部分，所以他们是认为说他们的这个是比较准确的。然后他们是跟还有这个跟实验值比，他们是实验值计算出来的是负12左右，然后他们是认为说使用这个 MMPBSA 的方式是可以比较能计算出相对的结合自由，就是 binding energy， 然后但是没办法计算出绝对的 binding energy 这样子。然后这个他们就是把每一个突变的那个 residue提供的能量，然后还有 Omicron 跟原始株的每一个点位提供的那个结合能，就是拿出来做一个比对这样子。然后他们是把含有突变点位的部分，应该是他们是依照位置来分成三个部位，就是红色、黄色跟绿色，然后他们是说在红色的这个部位，原始株的结合能是比 Omicron 还要高的，但是在看到绿色跟黄色两个部位是 Omicron 是高出，就是它的结合能量结合能力是比原始株还要高出，就是高出更多的。所以永恒他算出来不是负什么负18跟负29吗？这边怎么单独吸附的就这么高啊？对对对对，
去看它的这边，看一下。对，你刚刚投影片不是有一个 highlight， 他们是负19、负18跟负29嘛、嗯？那可是单独的这个 residue 的吸附怎么能量会这么高？没有注意到这个部分，可能要再看仔细一点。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是只有把突变点位的部分拿出来看，对，因为他们这边是都只有标突变的点位，所以可能没有把其他未突变的部分放出来一起计算，所以可能这边都是针对有突变的那些部分。所以 table 我们是可以模仿的嘛，对不对？是，对，他们是用区分成三个区块来做比较，这样子。对，然后就是看，他们是主要是看上面的有突变的点位，就是 Omicron 跟 Omicron 突变的部分，然后再跟原始株来做比较，这样子。哎，好 ，OK。所以那白天你写完之后，你再想一下，如果我们要算你现在投影片这张 table 的话，你要怎么？应该很简单吧？只不过你 group 跟 group 的那个设定变动一下，这些就可以统计出来了嘛。是。好 ，OK， 我大概知道可以怎么做，就是可能还没试。对，之后再去试。对，然后他们的结论就是说，就是用这个 MMPPSA 计算出来的这个结论呢，可以来看出为什么 Omicron 的那个。他们的 Omicron 的传播能力会比那个原始株的还要高，这样子。然后他们是说，其中 这五个突变的 residue 是特别就是提供的 IDN 就是特别高的，就是可能可以针对这几个 residue 来做比较，这样子。对，大概是这样子。好 ，OK。而且，好。